和起因，林姓父子两人因车辆使用问题严重争吵，父亲盛怒之下，乃拿出自网路购买的枪支朝向儿子威吓，当下也吓得儿子拨打110报案。本分局员警获报后，员警也立即全路武装赶至现场。那到场以后，林显已将枪械藏匿，并且否认犯行。但是在警方盘结询问中，林显经同仁发现眼神时飘向窗外，且神情有异。经同仁仔细在住处四周检视，终于在其住处后方防火巷中，起初非法改造枪支两把及子弹40发。全案经调查后，将犯嫌依违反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及恐吓违安罪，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。